我点这个是2人份的海鲜炖饭，但是看起来感觉一个人吃刚刚好。这个呢，之前我们在高雄的时候，瑞丰夜市我们也有吃过西班牙的海鲜炖饭，看看跟在高雄吃的有没有不一样。现在来到了西班牙的首都了，这里是马德里。那我们现在在这边呢，就是西班牙广场。好像在每一个西班牙重要的城市都会有这个西班牙广场。那看一下这边呢，这边有2个高耸的建筑物，在比较高的这一间，这是马德里最高的建筑，那也是当时呢在欧洲最高的一个建筑之一。再来它旁边的这一间，有点像三角形的这个也很重要的一个景点，它是西班牙大厦。那它主要是作为酒店啊、餐厅来使用的。关于它这样三角形的蛮有特色的一个建筑。那我们再来看一下这边呢，这边还有一个 Cervantes 的纪念碑，这个就是有名的堂吉诃德，就是从他的笔下撰写的。那我们今天会带大家看看整个马德里市区，要朝皇宫的方向去了。有马嘞，警察在骑马。从西班牙广场这边走过来呢，有一个非常大型的游乐广场。就在这个方向，这一片整个都是给小朋友玩的地方，带小朋友来这边放电是非常好的一个场所。那我们让香香稍微放电一下，大家就要去那边的皇宫了。哦，宝贝，好滑！这边有一个很酷的传声筒，现在有听到我吗？哇，它这个这么远都可以听得到哎，很像麦克风一样。对，很那个像那个一直很厉害。看它很远，在那边，然后可以听得到这边的声音。我们讲小声而已，就可以听得到。我就已经听到那么大声的。刚刚的游乐广场往前行呢，就可以看到这个西班牙皇宫了。我们看一下要怎么去买票进去看看，这个全部都是这种大理石的建设，走吧。在马德里王宫呢，它是建于18世纪的，全是这种巴洛克式的造型啊。你看一下它的整个墙面啊，都是大理石下去做建造的。我们现在要进去参观一下了，走吧。在皇宫的外面这里呢，还有这些西班牙的皇家骑警，非常的帅气，然后他们的穿着也是很帅。看一下这边全部都是要排队进去皇宫的人，超多人在排队买票的，也不知道到底还买不买得到票。我在线上查，票都已经卖完了，不知道我们现在排队还买不买得到。大家看一下这个人龙，我们现在在这一边，然后要一路绕到最后面，绕过来。到这边才是买票的地方。我大概是11点50开始排队的，现在已经快要2点了，整整排了2个小时才排到。建议大家如果有来这边已经知道行程的话，最好是早点预订门票。我到的时候，它的线上门票全部都已经卖完了，而且是后面的几天全部都卖完了，完全订不到票，所以只能乖乖排队啦，不然就是要以2、3倍的价格去买快速通关的。大概排队2个小时，实际参观的时间大概半个小时就可以逛完了。我觉得呢，马德里皇宫它的规模算是还好，
虽然说它已经在西班牙是最大的皇宫了，不过我们之前参观过很多德国的皇宫啊，还是丹麦的皇宫，我觉得都比这个看起来还要再更气派一点。大家有机会来马德里，要是要来参观一下，这个是必踩点的一个景点。那就在马德里皇宫正对面这里呢，这里有一间主教座堂，我们一起进去参观一下啦。刚刚绕了一圈大教堂呢，因为现在是复活节的关系，一直要到晚上10点，耶稣复活的时候才会开门，就没有办法带大家进去参观一下了。那现在就再前往马德里的下一个景点吧。在阿尔卡拉街这边呢，这里全部都是这种中世纪的建筑，然后刚刚这边有一连串的复活节的活动。我们继续往前走，这边有一个我还蛮想要看的一个建筑物。这条街上呢，也是每逢世界杯的时候，这里会封路，会有一些大荧幕让大家在这边看球赛的。走过来这边就会看到的这个是西班牙银行。我2年前的时候看了微档，就是介绍这个西班牙银行的，他们那时候是说这是全世界戒备最森严的银行，然后他们要在10天内趁世界杯的时候盗取银行里面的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我看了那个电影之后，就很想要来这边看看。可惜啊，今天是星期六，不能进去参观。平常是过来的话，它里面是可以进去参观的，但是没有像电影拍的一样可以到金库那边去。它里面有一个小型的博物馆。那我们再继续往那个方向前进了。那边有一个很大的皇宫，刚才那间是什么？这一间大型的建筑呢？这里就是马德里的市政厅。他们好像快要关门了，我们先赶快进去拍一下嘛。走了。在这里会有不定期的一些展览，这里面也是免费的一个景点，还蛮不错的。那这里除了是市政厅以外，也是市议会厅，还有邮局。对，那它是有开放让大家进来参观的。这一期的展览都是这种比较酷手的漫画风格的展览，也有像是葡萄牙风格的这种瓷砖，挺不错的。走了这么大一段路，到这边可以休息一下，然后里面还有免费的厕所。来到4楼这边呢，就可以参观到市政厅内部的装饰了。而且它这边蛮好的，他们是5点关门，然后我在4点56分的时候进场过安检，他还是让我们进来了，算是最后一位顾客了。那我们继续沿着市政厅往阿尔卡拉街的方向走，走到底就会看到阿尔卡拉门了。旁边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景点，就在这个方向，那个绿意盎然的地方，这里是绿池公园。整个公园是马德里占地最大的一个公园了，在整个马德里到处都有这个玩偶。还有 Chucky， 哇，这边还有一个做的那么逼真的异形。真的人在里面吗？对啊，有人在里面。有，你看他头剪的，在这里也是整个马德里非常热门的一个休闲景点，大家会来这边划船啊、游河，然后后面这边还有一个水晶皇宫，而且还是博物馆。就在历史公园的最中心这边，这里还有很多大型的这种雕像，就坐落于这个湖畔上。这边呢还有一个很像是穆斯林的皇宫，这个现在也是一间博物馆了，已经没有看到任何的建筑特别的地方了。这边也是一个不定期展出展览的博物馆，就是这种现代艺术家的创作，里面就还蛮平凡的。那我们再去下一间水晶皇宫吧。另外这间水晶皇宫呢，它一样是可以免费入场的。其实里面看起来没有像外观的那么漂亮，里面呢就是一个简简单单的玻璃的皇宫这样。不过从外观的话，可以清楚看到它是有这种瓷砖造型，里面呢是这样空空的，什么都没有。这棵树的花开得好特别哦，每一棵小棵都像圣诞树一样。在马德里的市区逛了一整天了，从丽池公园这边要走回去，大概要再走将近1个小时。先在这边休息一下，吃个晚餐好了，吃完再走回去。这边看起来有一间好像还蛮不错的，它是西班牙的海鲜炖饭啊，然后沙拉还是素食披萨之类的，不然你就来这间尝尝看好了。这样只要6欧元呢，好便宜。好吃耶，加油酱太巧了。它的那个 barbecue 的酱非常的重，那吃起来其实就是中规中矩的披萨，有点像是在拿坡里买的披萨，跟我们上次在意大利吃的就差蛮多的。毕竟披萨不是他们发明的嘛，那没关系，等一下我点的那个就是当地的西班牙菜，大家再来看看。好好吃啊，对我来很好吃。大家也吃一口啊！我点这个是2人份的海鲜炖饭，但是看起来感觉1个人吃是刚刚好。这个呢，之前我们在
高雄的时候，瑞丰夜市我们也有试过西班牙的海鲜炖饭，看看跟在高雄吃的有没有不一样。海鲜的味道我觉得还好，不过比在台湾吃的还要好吃。台湾上次在夜市吃的那个有点水水的，我们在这个有点像是路边摊，他们的味道没有像餐厅的那么好吃，我觉得普普通通的。这里就是皇宫的另外一个主广场了，也是马德里非常重要的一个点之一。它也就在皇宫附近而已的另一个广场。即使是到了夜晚的马德里，还是非常的热闹，整天都是这么多人的情况。不知道是不是因为复活节的关系呢，还是马德里这里的游客就是这么的多，晚上灯打起来是非常的漂亮。我们的影片就在这个美丽的广场这边做个结尾喽。